快看，小伙都倒霉好几天了，今天终于在垃圾堆旁发现了一台别人丢弃的6缸发动机，二话不说就找大舅哥帮忙拉了回去。也不知道是哪家少爷或土豪老板丢弃的，现在有钱人都是这么任性的了吗？从这锈迹斑斑的程度来看，应该被丢弃在这里很长时间了吧。本以为小伙会带到废品站换点零花钱买酒喝的，但他觉得这可是个大宝贝，将它翻新修复下肯定能卖上大价钱。刚拉到家，这部凳子都还没坐热，老婆就急匆匆地从外面赶了回来。刚得知小伙的想法后，指着小伙的鼻子说，他简直就是异想天开，都锈成这个鸟样子了，怎么可能修复得出来？更何况还有一大部分零件都停产了，天天吃饱了撑着没事干，不务正业闲得荔枝疼，出去好好找个厂上班，赚点钱帮忙补贴家用也好。可小伙心里却不服气，瞒着老婆又偷偷翻新修复起来。没想到当成品出来的那一刻，老婆彻底傻眼了，更是有车商当场就花高价当场将其买走。后来小伙将发动机的修复过程发到了网上，并引起了轰动，网友纷纷夸赞小伙简直就是修复界的泰斗，并有铁粉出高价找小伙帮忙修各种豪车发动机，赚的可谓是盆满钵满。接下来我们就看看小伙究竟是如何一步步将废弃发动机修复出来的吧。过程非常解压。看到这里有见多识广的朋友吗？这发动机是什么牌子的？广泛用在什么车上？知道的不妨弹幕或评论区打出来，给不懂的朋友普及一下。
视频到这里，整个修复翻新过程也就差不多完成了。老话说得好，点赞是情分，不点是本分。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搞创作，属实不容易。看到这里，如果你觉得小伙子手艺还不错的话，也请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点个小红心表示鼓励，万分感谢了。怎么样，这个成品是不是很哇塞呢？有没有震撼到你呢？我想这发动机如果装在普通的小货车上面，那一定会马力十足，事半功倍的。如果满分10分，你会给小伙子手艺打几分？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如果有喜欢的，记得点赞关注，咱们下期见。